大家好，我是超哥。咱们看一下这个板子是一个美的3P 板子。那么平时如果是修开关联的，大家可能会听到这样一句话，说低压维修。什么是低压维修？就是加低压直流电。那么这个开关电压呢，输入电压是310伏，咱们现在可调的电压是27.3伏。咱们看一下能不能用低压启动这个开关电压，让它输出15的电压、3伏的电压、5伏的电压。好，咱们试一下。这个电源呢，咱们给哪里加？咱们加到这个模块的正负极就行了。好，这是模块的310伏供电正极，这是它的负极。好，现在我们加好了。这个没有200的电压啊，咱们看一下，我现在上电。好，咱们看灯会不会亮啊？只有27伏的电压，看这个开关电源能否启动啊？好，咱们看一下啊。黄色的灯亮了，机接器都吸合了，咱们的主监器已经吸合了，看这两个灯会不会亮啊？看红灯和绿灯都亮了。咱们现在测一下电压，开关电压的供电只有27伏。好，咱们测一下这个7815，咱们测一下它输出的电压。好，14.98，非常准确。看输入电压19伏，我们再看模块的15伏供电，15.07伏。所有的电压我们都可以测一遍。好，3.2伏、3.3伏也正常，1.8伏也正常。我把这个夹子拿掉，来咱们看一下。好，断开。这个就是什么低压维修？为什么说我们在修开关电源或者修其他主板的时候会采用这样的方法？因为这样的方法非常安全。低压维修也是我们在维修的过程中应用的一种方法，这样方便我们去解决这个电路。大家看懂了没有？是不是没想到一个20几伏的电压既然能启动这个开关电源？如果这个开关电源输出100伏 ，OK， 它就可以输出100伏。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感谢观看，再见。